那这个 Python 要怎么去做启动？基本上你在终端机里面去输入 python。为什么一直在讲终端机哦？不讲说到底是 PowerShell 还是这个 Manipulator 因为两个都可以用两个都可以用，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简称为终端机。在终端机里面去执行 Python 那这个 Python 基本上它就直接输入 python， 它也是一个指令它也是一个指令。好，那当你输入这个指令呢，正常来说它会有两种状况啦。第一种呢是这个指令它不存在，不过那是对以前来讲对于现在来讲因为 Python 是一个系统很重要的执行工具，所以呢它会怎么样？它会直接帮你带到我们的这个微软商城，直接在商城里面直接去引导你直接去把这环节给装起来。好，那如果说你本身系统里面就已经有 Python 这个可能用各种方式先把它装进去了。好，如果已经有的话，它就会直接进到我们的指令器里面就直接进到我们指令器里面。好，所以呢我们就实际上来进行一下来，在这里呢我们就直接使用微软键+R， 好，开启我们的执行视窗，并且输入 cmd， 输入 cmd， 开启我们终端机。好，那开启这个终端机之后，我们就输入 python 好，这个指令输入下去之后按下 Enter， 正常来说它应该就可以直接帮我们开启 Python 执行器。好，我们就按下 Enter。好，那如果你的系统本身没有这个指令，这个指令它并不存在，那它会自动的带你到商城带你到商城。好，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个商城它现在目前帮我带到 Python 3.1 我们就直接按取得安装就可以了好，那当然在开始之前呢，我们先回到这个上面，因为它是商城商城它里面有非常多工具，我们可以看一下 Python python 搜寻一下，在这里面呢，它除了我们刚才看到了 3.10 是目前最新的，它有 3.9 3.7 3.8 好，那还有 3.1 3.1 是目前最新的预览版怎么会有这么多版本？这个要就直接用新的为什么会有旧版本？那是因为当我们在开发一个专案的时候，它里面所使用的工具不一定能支援最新的 Python 的版本，这时候我们就要换版本，我们就变成说我们要根据这个工具它所建议的版本下去做使用。如果说我们这个开发专案 A 专案使用的是 3.9， B 专案使用 3.7 C 专案用的是 3.8， 那我这个开发专案不就这边安装来安装去随时这个安装解安装在那边调来调去很辛苦没有错。所以如果说是对于进阶的开发者，我们就有另外一种开发方式以及有另外一种这个协助工具来去协助我们去解决这个问题。好，那我们先把这个视窗把它关掉来再做一次在这个地方呢输入 Python 输入 Python python python。 如果说这个指令输入下去，通常会有两种结果。第一种，系统如果已经有 Python 了，它就直接帮你把 Python 执行器打开。好，那如果没有的话也不用担心它不会跟你讲说找不到指令然后事情就没办法做了。好，如果它没有的情况下，按下 Enter， 它会直接带你到微软的商城，好，直接使用目前最新或者是它推荐的稳定版本。目前的版本呢就是 Python 3.10第10版应该说第3版的小版第10 3.10。好，那这个地方我做事情很简单，就直接按取得。好，它就会帮我把这个版本帮我们装到我们系统里面。好，我们等它一下当它这个版本呢，这个下载完成之后，它就自动去做安装。当你看到这个画面这个步骤之后，已经没有出现安装画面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离开，好，就可以离开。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再试一次，再输入一次 Python python， 好，按下执行。好，这个时候呢，因为我们像系统里面已经有 Python 的这个执行工具，所以在这个地方它会直接把你带到 Python 的执行环境，好，直接把你带到这个环境。那在进到这个环境里面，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注意到了它现在目前这个 Python 是 3.10， 它本身还有一个小版有一个微版是0.8版。好，然后呢，这个东西呢，它是在这个，因为我们刚刚是在商城里面直接去做执行我们就可以不用特别寻求一些方法去把这个工具给装起来好，那我们现在已经顺利的把 Python 给这个执行器给启动完了。好，那所以如果我们正常要离开的话也是要怎么样离开？我们刚刚已经有学到一个指令就 ESIT ESIT， 所以我们就试着输入 ESIT 执行看看 ESIT 执行看看，按下 Enter。 好，这时候他会跟你讲其实呢并不是 ESIT。 好，为什么？因为在执行器里面所输入的都是方法，那这个方法呢我们后面会提只要你看到有方法一定都要带括号做任何事情的方法都要带括号。所以 ESIT 呢它可能是一个关键字，可是它不是方法，所以它要成为一个方法记得ESIT 我们要有一个离开的方法。好，当然我们可以看它上面本身有一个解释说你可以使用 ESIT 的方法，
或者是使用快速键 Ctrl 加 Z 哦 ，Ctrl Z 好，然后你就可以去做离开。我们先试试看啊 ，ESIT 哦加括号哦，按下 Enter 好，确实它现在离开。如果你再输入 ESIT 之后呢，哦，它就整个退出我们终端机了。好，我们终端机再执行一次，好，终端机好，因为我们现在是使用这个微软预设的这个终端机去启动，它目前开的是 PowerShell。它现在目前开的是 PowerShell。如果你要从 PowerShell 切换到我们的命令提示资源的话，你可以输入 CMD 按下 Enter， 它就会直接去启动我们的这个命令提示资源。好，那进到命令提示资源之后，我们就可以输入 python。我们刚刚讲过嘛，它会有两种结果，一种是有安装 Python 的状况跟没有安装 Python 的状况。如果没有安装 Python 的话，也不用担心，它会直接带我们到商城，直接在商城上面把它装起来就可以。那如果说它本身有 Python 的话，基本上它就会直接进到子仪器哦 ，python， 然后再输入一次。好，如果说你有顺利的进去哈，顺利进到这个子仪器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 Python 的版号哦，看到 Python 的版号。好，如果要离开的话，刚才提到离开的话有两种，输入 ESIT 哦，然后因为它是一个方法哦，它的方法记得打括号。那如果说要用使用快速键的话，就是 Ctrl 加 Z 啊 ，Ctrl 加 Z 好，那它就会直接带你离开哦。好，那我现在已经回到终端机了，再输入一次 ESIT。好，这个时候输入 ESIT 并不是直接把试玩给结束掉，它是做什么事情？它只是从我们的 PowerShell 原本进到这个命令提示资源，好，然后输入 ESIT 是离开命令提示资源。这个时候呢，它就回到 PowerShell。当你再输入一次 ESIT， 它才会正式的结束我们的试装哦，才会结束我们的这个工作试装。好，我们回到简报来看一下最后的。来，在直译器里面呢，这个通常我们这个第一个要执行的指令哦，通常是我们可以去查看我们现在目前 Python 版本，因为 python 我们刚才是输入这个指令，然后进到直译器里面，它通常它是一个运用哦，它本身是一个运用程式。这个运用程式呢，它通常后面都可以带一些参数，它可以带参数。那在这个 Python 里面，如果要去查版本，因为不同的这个应用程式，它查版本的方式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为什么不一样？因为这个查询的方式是由每个应用程式的开发者去做决定的。像我们一般常见的应用程式，我们可以选，如果你要去查它版本呢，通常都是用减号搭一个小 v 搭一个小 v， 或者是说呢，我们使用两个减号搭一个这个版本的这个关键字，好吧，版本关键字打上去，这是常见的用法。可是 Python 就有点不太一样，它跟人家不一样啊。如果你要查 Python 的版本的话，不是用小 v 哦，它不是用小 v， 它用大 v 哦，它用大 v。好，我们来试一下哦。我们回到我们的终端机里面哦，使用微软键夹输入 CMD 按下确定哦，进到我们的命令提示资源。好，如果我们要查询 Python 的版本值，我们都是先打 Python 这个指令，加一个减号。打上大 V 哦，不是打小 V 哦，这是小 V 哦，我们要打大 V 哦，把大 V 打上去，按下 Enter。这个时候呢，它不是进到子仪器了，它不是去启动这支程式，而是它直接去用我们的参数啊，去直接跑它的这个运用啊，它的运用呢就是把那个版本给呼叫出来。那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目前的 Python 版本就是 3.10.8 哦 3.10.8 好，这个是减 V 的用法哦，减 V 的用法。好，我们再回到我们的简报看一下。好，接下来呢，我们如果要如何去使用这个 Python 的直译器哦？这个 Python 的直译器呢，当我们进去之后当我们有一些运用了，我们可以先简单的操作下这两个案例哦。第一个呢，是我们可以输入这个 Python， 然后呢，我们用在这个 print 的方法里面，我们刚刚提到方法就是带括号，我们要输入括号，好，然后呢，在括号里面打上我们的文字哦。这个文字呢，记得要带上引号。为什么要这样做哦？这我们后面课程会再去做详细的介绍。首先呢，这 print 的方法带一个括号，那这括号里面呢带两个引号，这引号呢里面就输入我们想输入的文字，然后并且把它执行下去。那它的方法是什么？它这个方法的意思就是说，它要如我们这个引号的内容去把它给印出来，把它印出来，把它 print 出来。所以在正常情况下，我们应该可以看到这个 Hello World， 看到 Hello World。好，来简单的试一下来，我们先输入 Python 进到直译器里面。这样就进到直译器里面，然后呢，我们使用一个方法叫 print。那我们刚才讲说方法记得方法就带括号方法就带括号。这括号我们要放什么东西？要放文字我们放什么文字？我们要放 HELLO WORLD Hello World。那因为它是文字文字它有一个重要的概念，这文字必须要用引号把它包装起来为什么要这样子？我们后面课程会解释。我们现在只是说，先体验一下。print 这个方法呢，把文字给印出来了。它的方法就是这样子就是 print 带括号，括号里面带有引号的文字有引号的文字，按下 Enter。
好，这个时候呢，它就出现 Hello World，它的目的呢就是帮你把引号的内容给印出来。好，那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这个讲义看一下哈、哦。我们有另外一个叫做 print number one 啊 ，print number one 啊，这个时候就有一些奇怪的东西出来了、哦。number one 到底是什么东西？来，我们试看看哦，我们试看看。我们回到我们的这个电脑画面上试一下哦。来 ，print， 好，然后呢，因为它是一个方法啊，方法带括号，方法带括号，然后在里面输入什么东西？在里面输入 number one，number one， 好 ，number one 到底是什么？刚刚就已经在问了哦，这个操作者不知道啊，那所以呢，直译器怎么样啊？直译器应该也不会知道啊。好，接下来跟你讲说，这个有一个名称啊，叫做 number one 啊，叫 no1 啊，它目前是没有被 define 的，就是它没有被定义啊，因为你没有跟他讲 number one 是什么，所以呢，他就不知道它是什么啊，因为他不知道是什么，所以他就不可能用这个 print 的方法把它给印出来。好，这就是我们第一个案例哦，就我们第一个案例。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接下来我们就准备进到我们下一个单元。